一处温暖舒适的树洞里，小熊猫妈妈正舔舐着它的孩子。此时的幼崽还不具备觅食的能力，每次出门前，它都会把幼崽喂饱，避免幼崽因为饥饿发出声响，从而引来不必要的麻烦。由于它们的栖息地位于山区，偷猎和盗猎的行为极为猖獗，使得现存的野生小熊猫数量变得极为稀少。这也是多年来人类首次记录到小熊猫哺育幼崽的画面。喜马拉雅一处山脚下，小熊猫扎西正在寻找着适合繁育幼崽的巢穴。于去年10月份怀孕的她，此刻即将临盆。她必须找到一处隐蔽且安全的地方作为繁育的场所，因为在生产时她将变得极为脆弱。如果这时被捕食者发现，他们母子2人将面临生命危险。一个安全的巢穴变得至关重要，即便需要寻觅几个星期，扎西也绝不会将就。好在寻找繁育场所的第3天，一处空心的树洞引起了他的注意。进入树洞打探一番后，幸运的是这里没有其他动物的气味。扎西决定在这里完成生产，虽然他的幼崽此时有可能随时出生，但他并不会马上休息，而是小心谨慎地确保安全，重新布置树洞，让它显得更隐蔽一些。树洞外就地取材是最好的选择，他把竹子截取成合适的尺寸，雕入树洞里。经过一番布置后，树洞逐渐变得温馨起来。在扎西筑好巢穴的第3天，小熊猫宝宝安全地降生了。这是它第一次繁育，通常小熊猫一胎会生下2只幼崽，但这次扎西只生下了1只。刚出生的幼崽极为虚弱，接下来的几天里，扎西会寸步不离地守护着它。此时，幼崽还未睁开眼睛，只能用微弱的叫声告诉妈妈它饿了，而扎西则细心地舔舐幼崽的毛发，增进母子之间的感情。每当扎西饿了，它也只会在树洞附近寻找食物，而吃饱奶水的幼崽则在树洞里呼呼大睡。睡梦中，它也会做出吸吮奶水的动作。当扎西吃完附近的细嫩竹子后，为了确保有足够的奶水哺育幼崽，他不得不前往离巢穴更远的地方觅食。此时，树洞里却来了位不速之客，一只蛤蟆。幸运的是，蛤蟆并不会对幼崽造成威胁，正在睡梦中的小熊猫宝宝也没有注意到它的到来。巧合的是，扎西此时也回到了树洞，发现了这只蛤蟆。他知道蛤蟆对幼崽无害，而此时外面也开始下起了瓢泼大雨，于是扎西并没有把蛤蟆赶走。时间飞快，转眼1个月过去了，小熊猫宝宝逐渐睁开了眼睛，开始打探这个新世界，变得活跃了起来。虽然它已能睁眼，但现在的它主要还是靠奶水为食，依旧需要妈妈的照顾。随着幼崽的成长，它所需的奶水也越来越多，光靠竹子微弱的营养已经无法产出足够的奶水了。扎西必须找到富含营养的食物，否则幼崽将只能挨饿了。擅长爬树的他发现了一只正在孵蛋的雏鸡，此时他急需补充营养，心中萌生了一个主意。他悄悄地靠近，等待雏鸡离开巢穴，打算将鸟蛋当作食物。但在看到地上的雏鸡幼鸟后，身为母亲的扎西放弃了偷蛋的计划。在度过了艰难的前2个月后，小熊猫宝宝终于能够独立活动了。然而，扎西却察觉到了潜在的危险。危险解除后，他不得不带着幼崽搬离树洞。好在，扎西早在不久前就找到了一处新的落脚点。他带着宝宝来到新的巢穴，并细心地为幼崽梳理毛发，给它喂奶。过不了多久，宝宝便会随着妈妈学习生存技能，而后他将独立面对这个世界。